有信贷 private credit 听起来是金融投资界的事儿，但它是小偷窃国者侯，拽犯法吗？简单来说，越来越多公司不找传统银行借钱，而是转向这些监管松、风险大的影子借贷机构，贷款流程快，审批松，一旦经济风暴，违约率飙高，谁也撑不住。问题是资金链一旦断裂，受伤的最大的不是华尔街大佬，而是你我这种普通家庭、上班族、贷款族。房贷的贷款、车贷、信用卡和企业贷款，这些都会受到冲击。所以普通人，你买房能不能贷到款，下个月还能不能按时发工资，退休金会不会缩水，都依赖在这个信用体系上。所以金融风险永远不是精英的游戏，而是底层的风暴，风来了谁都跑不掉。关注旭姐，每天分享美国生活小策略。